欢迎收看高能量养宠人做零食的日常。来，一大盆猪小弟已就位。今天做加大版狗狗磨牙棒，烘干巨无霸猪鞭麻花辫。看看这普通和加大版的区别。主播也是真没想到，自己有一天会编这个。谁让这磨牙棒超受狗子欢迎？麻花辫的造型不仅更耐啃，可以帮助狗狗更好的清洁牙齿，还能消耗魔童们的精力，是防拆家的一把好手。每次都会被家长们抢完。别看它 QQ 蛋蛋那么可爱，实际上现在真的很臭啊。但是烘干完就会变成香香磨牙棒，啃起来超香超带劲哦。最后来撒上营养又美味的罗勒，罗勒叶对崽崽们关节好。送入烘干。